破的表现啊，有很高的期待。请指教。我想云林出身的署长对这张照片应该蛮熟悉的吧？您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就是麦寮六轻。这是麦寮六，这是麦寮六轻嘛？啊，我想在2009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台大的教授发表了一个有关于流行病学的调查报告，指出来在那个地区罹癌的风险人数跟比例，那远远高于其他的地区。那那个时候您时任呢是副县长，那时候你觉得说，哎，癌症的因素不明，很多因素都有可能。那但是你还肯定一件事情呢，就是健康风险评估要长期深入广泛的研究，那建立透明化的管理机制。针对这件事情，我们的副总统在2009年的时候也讲得很清楚哦，麦寮的高罹癌率，政府应查明真相。这是2009年，现在2016年，7年过去了，我现在只有个最基本的问题：真相查明了吗？如果真相还没有查明的话，我们过去这段时间在做什么？那当然有很多可能跟你个人是没有关系，但是作为一个整个政府，我们必须一定要对云林的乡亲有一个最起码的交代。啊，那个时候台塑讲了一句话，说当地居民的卫生习惯不佳了，所以才会罹癌风险高，跟六轻没有关系。啊，老实讲啦，虽然我没有住在云林，但是我这句话连我都听不下去。这是一个在台湾长期高度污染台湾环境的厂商所应该讲出来的话吗？所以如果有这样讲，一定要收回去。啊，这个是很久以前，但是我们接下来来看啊，台塑在怎么转弯的。好，你讨论到了成年人的健康饮食卫生习惯，把它怪到成年人头上。好，那所以学者就开始进一步说，那我们调查小朋友就可以了吧？啊，你总不会去怪小朋友有抽烟、吃槟榔、什么卫生习惯不好的嘛？那所以针对他们所排放出来的氯乙烯，就 VCM， 那他也用了国际上面重要的研究的文献，我们劳动部也承认了，透过去检测 TDGA， 就是硫代二乙酸的方式，来去侦测在人体当中啊的暴露值。那这个研究计划从2013年就开始了，它中期的计划出来的时候，大家吓一跳，六轻旁边学童体内的致癌物质，也就是第一期的致癌风险物，比其他的地方要来得高，而且会随着距离，会随着距离，距离越近，它所检测出来的浓度会越高。这个就是他们那个时候研究的其中一个标的，许厝国小、丰安国小、桥头、麦寮国小。那最后出来平均值的结果，就如同我刚刚所讲的，会随着距离而去递减它所体内检测出来的致癌物。那当这个研究结果，当这个研究结果出来了以后，台塑又出来驳斥了，说它这个影响的因素啊，非常非常的多，影响的因素非常非常的多。然后呢，那个时候算出来的，这个是国卫院的报告，这不是我捏造出来的。这我上次在卫环的时候，我已经请教过林昼炎林部长了。好，致癌的风险提高到了90倍。他说欠缺全国背景值，证据不足。他的意思是什么？他的意思是说 TDGA。你现在只有在量云林的这些小学，哎，那全台湾其他的小学生，他们体内的 TDGA 是多少？你没有背景值，你没有 baseline， 所以你没有办法提。请问这件事情的发展到目前为止，署长您都很清楚吗？在过去一个月之内，卫福部有没有找过您，跟您简报这份资料？我们和林部长有讨论。就这个部分，我们希望就请环境健康专家在立法院会期结束，大概7月中，我们会到这个麦寮这个地方。第二个就是说，这个份报告，国院的这份报告，一个是委员所讲的空间距离的
一个相关性，一个是时间寒暑假还非寒暑假这差异，我觉得这两件的因素都值得我们非常的关切。所以我和李县长也讲过，囡仔人爱耍好好，囡仔爱先处理。好，那如果说健康的部分，就环保署、卫生部，我们和这个专家委员什么决定之后，我们会采取相对应的对策。那环评我们会要求最严格的排放标准。我上一次问林部长的时候，林部长跟我讲了，哈，说这件事情他已经都跟环保署讲了，他能够做的就是去做健康风险评估影响，他做完了以后，实际上面要采取什么样的作为，要看环保署。所以我现在要请教署长的是说，这些小孩子暴露在这么高、这么糟糕的环境当中，这么高的致癌风险，环保署现在具体的作为是什么？我先请教一下署长哦，我那个卫福部有没有告诉你全国背景值的 baseline 是多少？没有，这个来我告诉你 baseline 是多少？ 17.5。我上一次跟他们追这份报告，我说我得到的讯息是，你们样本都采集了，只是你们不愿意公告结果。我过去这一个月锲而不舍，我一直在追卫福部，一直在追国卫院，你已经做出来了，你为什么不公告？他说啊，还要专家审核，要专家审核我都了解，但是问题是什么？问题是我们从2009年，我们的政府就说我们要进行广泛深入的研究。过去7年了，有很多学者投入研究也出来了，是结果不敢让大家知道吗？这是全国的平均值，哎，17.5，哎，这个是云林小学的平均值，哎，从刚刚有196，他把一些样本数给拿掉，可能排除他可能有肝病等等，也到166，差距这么大，我不知道台硕现在要讲什么理由啊。是当地小朋友的生活习惯也很糟糕吗？这种话他们讲得出来吗？这个委员，我们对于 VCM， 我会要求我们的空保处就 VCM 的连续性的监测。没有啦，我现在简单的问署长啦。如果是 VCM， 我们就是假设啦，按照你们现在的标准，那、你们去测台硕的声称都是说，环保署的检测我们都合格啊。但是作为一个公民，我没有办法理解的是。如果台硕讲的是真的，你们的检测他们都合格，看到这个数字，那是标准有问题还是检测有问题？我们总不可能跟这些小朋友说没有办法，在我国国家的标准下面，让你们承受这些风险是应该的。我相信署长也不会讲这样子的话。这个我们绝对会追求原因到底。这黄委员，我们不可能接受收到我们的血统，所以为什么我会和李县长说血统的部分也？在我们即使不知道原因的时候，我们需要先处理。那卫生部的部分是卫生部，但是我们就 VCM 这件事情，它到底因为 VCM 它在空气中，它测，我是不是请我们空保处陈处长说明？没有了，我时间不监测的，没有了，我现在时间不多了。状况好，现在我只要求署长告诉大家一件事：环保署需要多少时间告诉大家说环保署决定要做什么事情，需要多少时间？我希望你不会跟我说，我们再找一个3年的研究，再找一个4年的研究，应该不会这样嘛？不可能。需要多少的时间？具体的措施跟大家说明。给委员说明一下，我们本来就是15号要开专家会议，好，而且我和林部长讲，我们这个委员会一结束，我们就会下去，就当地和当地的家长和县政府，就一个是教育面，一个健康面、环保面，我们三方面同时来处理。我现在讲一个最具体，环保署马上可以做的，云林县禁烧生煤石油焦的条例，署长您支不支持？这个因为和这个空保法第28条，28条，来我们请副署长管制可以，请副署长管制可以哈啊，但是禁止的话，请副署长这个部分要修法啊，谢谢，我请詹副。副署长您好，我相信您过去在环保运动的投入啊，大家都很钦佩。刚刚署长的说明，您赞不赞成？您是法律人嘛？我相信啊，有没有违反空气污染防治法第28条、第三十条跟地方制度法第19条有没有干涉？您应该很有研究嘛？你觉得前任的政府有没有权限
把云林县禁烧生煤跟石油焦的条例宣告它没有效。我个人从过去到现在，我都认为他们没有这个权利。他们没有这个权利嘛？好，来再换署长。署长，你赞不赞成副署长这样的法律见解？我想是这样。我们如果认为，我个人以我研读这28条，我认为他是没有完全禁止的权利，但是他从管制的方向，好，没有关系。地方政府没有全部禁止的权利，中央政府有没有？中央政府要修法，中央政府要修法才可以。你的意思是说，哈，你现在站的角度啦，是说，除非立法院修法，卫生就是环保署是没有权利去禁止人家去用生煤跟石油焦的，没有关系啊。你如果采取了这样子的看法，该推动修法，我们就马上推动。我绝对不会让这件事情哦推到说什么机关之间的权限纷争、法规的解释，还要申请大法官解释，解释出来都多久了？我问的只有这个问题啦，健康还要等多久？还能等多久？我们不是今天在讨论这一件事情的哦。我现在只跟我署长哦分享一句话，我完全支持，我听了很感动。就是去年詹顺贵律师所讲的，环保署可不可以自称为环境保护署？在此一役、啊，在哪一役、啊？就是禁用生煤还有石油焦的这一役。啊，我希望署长回去可以再重新考虑一下，有一点 guts， 展现出来环保署真的是环境保护署。不是被经济部当作税喊的，为了改过的天空，我很赞成这个话。请那位请咨询的部分改书面咨询。OK， 好，谢谢，好，谢谢。谢谢，因为中午时间哈，所以我们继续请中恐赵委员。好，谢谢主席。好，请部长。请李署长。直接叫你部长了，还是署长？还是署长？钟委员好，好，叫名就好了。那叫你应援兄啊，非常谢谢。我想我们今天的题大概就是针对环境影响评估的一些的制度的改革啊，相对的不同的委员，大家都有。